我扔在这个鸟不拉屎的地方。天哪！大家好，我是梁探长。很长时间没更新了，这段时间呢也一直在寻找海岛。今天呢就登陆了。这一次行程大部分都是老演员来的，3个储备电源，1台无人机，1个电脑，还有一些拍摄的辅助工具，1个头灯，2台相机，2台手机，补光灯，还有一些电池，还有一些充电设备。这是一套秋衣，1个手机支架。这一次就带了1个饭锅，还有1把柴刀，其他的没什么改变。走吧，天太热了，还是先收拾收拾，找个地方先待着。先把这些收起来。我去，太热了，刚拿出来晒一下就发烫，晒久了我怕受不了。先找个地方把东西放好，然后把无人机升起来看一下岛的周围，看看情况是怎么样的，然后再准备搭建庇护所。因为现在已经是下午了，我怕时间不够。当船刚靠岸的时候，我就发现这坨东西不简单，原来真是个宝贝。哦，这个好像是冰箱啊，不错不错，这是旅馆，可以。只是位置好像有点太尴尬了，要不然的话把它撑开，还是能够当做一张床的。此次登陆的海岛靠近西太平洋，从高空俯视整座海岛以礁石为主，只有少量的沙滩。岛的形状犹如一把降落伞。由于岛上礁石比较多，只能选择在沙滩上搭建1个庇护所。至于搭庇护所的地方呢，我觉得还是在那些路灯树底下好一点，因为这样比较凉快。在这个地方呢，还是比较热的，这里就不错，多么得天独厚的地方，可以，就在这，我感觉是非常完美的。把这里稍微收拾一遍，那就够了。今天晚上先将就一下，安定下来以后，慢慢再想办法。就这样吧。整棵树上都是海菠萝，不过就是没熟，要是熟的话那就好了。好吧，准备开工。不过这里的水有铁锈，这些不能喝，这些还是不喝好不喝。但是那边的可以，那边的没有。垃圾也有，你看，塑料袋，铁的这个应该是油罐来的，袋子也有，防水的已经有了，绳子也有，木板也有。太硬了，这竹子可以，那里还有一条正在海上飘着。这个岛虽然不高，但是地方还是可以的，感觉好像这里没有清口啊，这就有点难搞了。螺就有很多，你看，满满登登的都是螺，唯一就是没有清口什么的，这些先不管。那上面有一些仙人掌，还有果子，还挺大的。不管了，先吃一个。我好久没吃过仙人掌果了，这些都被老鼠吃过了吧？老鼠吃不吃不就不管了。今天晚上这是我的，先把它收拾了再说。这2个熟，好了，还有一些没熟，小的应该还不能吃。走吧，扫荡了一遍还不走。这些地方还是有很多那些小菜蛇的，一般是早上，还有晚上出来的，红彤彤的果肉。酸，把这几个处理一下，带回去，今天晚上再吃吧。
这小树可以，也够直。待会看一下要不要砍树，要砍再说。走吧。这里也是淡水，你看。不过这些淡水都是有铁锈的，那不能喝。整个冰箱都吹上来了，就是不知道拿来干什么先。现在先让它在这里待着吧，想到拿来干什么，再把它拆了。电线还有这线可以生火，我有电池。这个当床脚应该可以，铺上木板，这样今天晚上就可以离地而睡了。再找一些木板，这好像是一条蛇刚刚走过的蛇路来的。今晚在这里睡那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然后先把床给铺了。这个不错，这应该是冰箱门，还有一扇门找不到，先不管它。这个短了些，不过总比没有强。好像有点牛粪，不过这些都不碍事，这不是刚刚好吗？还差一半，这里再搞一块平面的作为一个支撑，这根就不要了，用处不大。这样就离开地面了，走吧。先吃个果果，还别说，这仙人掌果还挺好吃的，你看，黏黏的，酸甜酸甜的。好吃是好吃，不过就是刺多，扎到身上，老难搞了。所以说这东西像火龙果的，跟火龙果比起来差了108000里。火龙果没有味道的，这个有点酸，有点甜。而且籽叶特别多，全是籽，又硬。不知道这里有没有沙白呀？哎呦，我操，涨潮了，地龙坏的，破碎了。这就是冰箱底部的那个，我去整个冰箱都吹上来了，还差这个吧？轮子坏了，转不了了。
先放着，肯定有用。差不多了。主要是身跟头部，脚的话两边一插上去就差不多。搞定了。好了，床已经搭建好了，就先随便将就一夜。看天色应该不会下雨，所以今天晚上那防水先不做，一张床就搭好了。现在先把水给处理好，要不然的话没水喝。走吧，最起码不用说要很久才能找到水，而且这一次的水的地方也特别近，因为在这里天气还是比较热的，蒸发一些还是正常，只要不是全部干掉那就可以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这些水还要掏干一遍，要让它慢慢积累起来，这样直接吃那还是不太安全的。这些水的水质问题不大，多少还有一点点泥土腥，这就证明这水还是可以喝的。先拿个东西过来把那些水清一遍。再把另外一边的那个水池也清理一下，看看哪一边好。这里面流出来的水都沉积在这一边了，但愿明天还有吧，要不然如果没有水的话，那就搞不了。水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就是垃圾有点多。我感觉这里的水比那边的水好多了，那边的水好像闻起来有一股那些泥腥味，但是这里的水好像没有味道。先看一下哪一边的好吧。好了，先让它慢慢流，等它轻一点再过来看一下这边的水。这里水的源头是从这边流出来的，要经过这些沙子过滤一遍才到这一边，所以这些水的话还是比较放心的，反而那边的不太放心。拿来洗漱还是可以的，拿来喝的话不怎么样。不过目前还是先看一下吧，那边肯定已经积累了不少了，已经有那么多了。水流不多，只能够喝。洗澡的话，可能需要蓄很长时间才够，除非下一场大雨。不过以现在这段时间的天气，那是不可能下雨的。再看看什么情况再说。走吧，等一下再过来。但好像这里的水流动的比较慢呢。这些水都可以直接喝的，因为这些水都是比较正常的，就算它浑浊一些都是可以喝。像这些的话，还是可以直接喝。那边的话那就不行，还有一点点小甘甜。等一下再过来了。现在大概还有半个小时，太阳就要下山了，先休息一下吧。等一下再去看一下水。去看一下水，看看有没有打一壶回来。水不多，只有一丢丢，积累到明天应该能够把整个水池能够填满。要等白天的话，太阳过大会把这些水给蒸发掉的。这边的水是最好的，没有臭味，这边的水就不怎么好了。
虽然说是比较清，水也比较多，你看已经有那么多水了。这边的水是有一股味道的，现在没有了，现在没那么臭了。刚才的时候应该是有一些淤泥在底下，把它清理了一遍，就没有那么臭了。现在可以了，有水就行。打点水回去，晚上口渴了还能喝点。明天还是想办法把它烧开再喝。今天连火都没有升起来。走吧，回去睡觉吧。太阳下山，月亮就出来了。岛上的生活就是这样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一键3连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晚上慢慢变凉，白天中午的时候还是比较热的，特别晒。希望今天晚上不要下雨吧。不过看天色，最起码这个星期它是不会下雨的。可能晚上露水有点重，明天再想办法把上面搞一层防水的，阻挡一些露水。今天晚上就是拿来将就一下了。明天见，拜拜。